好，我们新角色五蝶哈，我们来看一下会不会抖动哦。我们这个是学术研究哦，跟人体研究一样哦。仔细看哦。可是他没有动得像诸葛亮那么明显，还是有啦。哇，天哪！他是不是比诸葛亮还夸张？是不是比诸葛亮还夸张？你看这个抖动的多明显，你看这个裙摆，有没有？这个燕尾这里，有没有？这燕尾多漂亮啊！有没有？啊，那个扇子很碍事哎、欸。这样子，有没有？这个抖可以吧？我觉得诸葛亮比较漂亮哦。我突然语塞，不知道讲什么。我觉得诸葛亮比较漂亮。我快一点，我说我手换快一点，这样，啊、你说过不了，你说审核吗？可以吧，这可以吧？你还不抽，我就问你喜不喜欢这个角色。此间境皆虚妄，又何必执着？若勘破这一点，自可从心所欲。世上事既无可为，亦无可不为。啊，时装的话，这应该是7600，对不对？哎，为什么这不行？我看不到啊！哎，不行哎、欸，不行！为什么时装的不行？为什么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个时装是不是可以不用买了？没有。那为什么这个有？是有符纸吗？没有啊，他手没有符纸啊，有吗？有符纸是可以动一下吧？是不是要更新一下？为什么？你把我的小缺陷给拿走了？没有啊，没有。好，各位，大家知道怎么做了吧？没有。他没有啊，他真的没有。人间万物在这里都有一个叫鸡鸣枕上，夜气方鸡鸣枕上，夜气方回。你看这个多明显啊，对啊，啊，这怎么这个没有？希望。好啦，就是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我们这个是展示五蝶的时装哈，希望他下一套服装可以更加完美。你看诸葛亮的，原本的不会吗？你看这个就有啊，你看诸葛亮就有时装的就有啊，你看多明显，你看超明显的。那为什么五蝶不行？五蝶为什么不行？对啊，为什么五蝶不行？我是跟你说诸葛亮最棒了，你们不相信我。这是一点点，可是他的时装不行我是蛮惊讶的啦。好啦，就是给大家展示五蝶的时装，好，留给大家参考，就这样。